皆さんこんばんは，欢迎来到旅人的时光阅读笔记，我是棋子。君が履いた白い今ゆっくり風に乗って空に浮かぶ雲の中に少しずつ消えてゆく。哦，相信刚刚这首曲子哦，很多人应该都非常的熟悉哦，那是深夜食堂的主题曲哦。那今天会是这个节目呢，为什么一开始要放这个深夜食堂主题曲呢？就代表其实我们今天的节目是跟吃是有关系的哦。那应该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自己喜欢爱吃哦，所以呢关于食物的日剧啦、漫画啦、小说啦哦，当然尤其是日本的，跟日本有关的哦，因为平常就是自己很熟悉的这些食物哦，我们都我自己都一直蛮喜欢的哦。那家里其实也摆了很多跟食物有关的漫画啦、书啦。那像我的小孩呢，很小的时候呢，因为我就把整排的深夜食堂的，哦，大概现在出到23吧，24，放在客厅里面呢，然后他就从幼稚园还看不懂的字的时候，就很喜欢拿出来翻。后来这个安倍夜郎的深夜食堂呢，就成了小孩子，我的那个大儿子最喜欢的一套书哈，就这样子，现在看到现在已经从幼稚园到现在已经国小六年级了，每次都还是拿出来翻。那你说呢，他看得懂里面的，因为你喜欢深夜食堂的人也都知道嘛，他里面其实除了料理之外，其实最重要的其实是核心，其实是那个 master， 就是那个老板，还有那个跟客人之间的人情世故。那孩子看不懂，可是还了不得，可是他会借由很多其他的画面跟连接呢，然后转化成他在平常日常生活的一种，我觉得那种吸引力可能对他的喜欢跟我们的想的其实是不太一样的。那深夜食堂的电影啊、日剧我们当然喜欢，像还有孤独美食家，我儿子更是非常非常爱。那孤独美食家从第一季到第九季呢，我们几乎每一集应该都看过很多次，也是我们家里最常看的一个日剧。那我的大儿子从八九岁就很喜欢孤独的美食家，大家一定觉得很怪，对不对？一个九岁的小孩居然喜欢看一个人吃饭，有什么好看的？一个人吃饭就是有的人一定会觉得这是一个人吃饭，我知道有的人根本就不是觉得孤独的美食家根本没什么好看的，但我们家跟我们的孩子非常喜欢。这些料理呢、吃饭的故事，其实每次看了其实都蛮让人家觉得温暖的。不论是食物本身或者是人情都是一样哦。那其实今天的节目呢，老说今天的节目安排跟以往不太一样哦，因为其实今天的节目我其实是要访谈一位我自己算是一个我自己的偶像啦哈，就是他已经在日本旅行超过30年的一个资深的旅人跟美食家哦。我们来谈谈他的日本的旅行跟他秋天的旅行哦。那因为访谈的时间其实有点久，所以今天的日剧跟电影的单元，其实我是想要刚刚讲那么多，其实就是因为我今天想要介绍一个小小的日剧，短短很其实那个日剧本身也蛮短的，然后呢也很轻松，可是其实非常温暖。它其实之前在2018年的时候其实就有上映了，可是它最近前阵子才又在 Netflix 上面有上架，就是《黑心居酒屋》哦。那这个黑心居酒屋呢，它的这个名字呢其实就跟它的内容是完全有点点违和啦齁。这个黑心的日文就是 Bodaguri 哦。那 Bodaguri 它这一个它的那个什么它的那个帘上面，就是它的那个居酒屋上面的帘上面，它其实就是写这样的字齁。那很奇怪的，你看到一个叫黑心的这个就是这样子形容的一间店，你会走进去吗？那但是它其实这个日剧其实就是有非常浓厚的人情味。有人会说它是一个姐妹版女版的深夜食堂，那我觉得其实感觉不太一样。它其实背景在设定在一个
父亲留下来的居酒屋哦。那女儿是有两个女儿哦，一个叫做，一个是片山萌美饰演的，一个是高月良子才良所饰演的哦。他们就秉持着父母的经营哦，那希望用美酒跟佳肴来招待客人。那当然，如果只有美酒跟佳肴，当然也没什么了不起，对不对？但其实他们其实，我觉得跟深夜食堂的某一些地方有点像哦。他们其实就是除了提供料理之外，其实他们都会照顾到每个客人的心哦。这些客人其实都是他们附近的一些邻居啦，或者是一些一般的市民，有家庭主妇啦，哦，有那个阿伯啊，哦，就是里面阿伯的角色也蛮有趣的哈、哦。然后另外也有上班族啦、冷气安装师傅啦、医生啦。他除了帮他们制作他们喜欢、适合他们的食物之外，他其实也会聆听他们的故事哦，然后会选或者是做一个他们适合他们心情的下酒菜来抚慰他们的心理哦。除了菜之外，其实很棒的就是这一本日剧就是推荐了非常多好喝的清酒哦。那这个日剧呢，其实本来一开始是一个同名小说哈、哦，就是也是叫明星那个居酒，也是叫做。哦，波达古里的这个黑心居酒屋的这个小说，然后因为卖是一个畅销书哦，非常卖得非常好，后来就改编成漫画，然后呢，最后就改编成日剧哦。那当然，他在 Netflix 上面上架的时候，其实其实他的排那个还反而这种温馨的小品，其实在比如说《鱿鱼游戏》啦，或者是《安眠书店》这些很惊悚，然后又有点。悬疑啦，或者是暴力的这种啊，其实黑心就反而变成一种很清新、很温暖的一个题材哦，其实还蛮受欢迎的哦。那其实他就是有刚刚有讲到，他有很多温暖人情味嘛，比如说他会为了客人的死去那个过世的母亲，然后特别去做那个炒胡萝卜叶的这个菜。另外呢，他也会在有那个媳妇，她因为煎不出。很漂亮、很美味的那个煎饺哦，然后他就会为了他来做这样子的一个料理哦，啊，或者是有那个冷气的，就是呢吃不下东西的冷气的那个安装冷气的师傅，那他为了他煮了很棒的，就是很开胃的拿破里意大利面哦。那黑心居酒屋它这一个名字的由来其实蛮有趣的哦，它其实就是当时就是他父亲取的嘛，他其实当时就是说跟他女儿说啊。你看，我们家不过就是只能端出这种家庭的平凡的菜色，居然还可以收钱，单凭这一点就是黑心了。可是其实我们都知道哈，我们到哪里去，不管是去外地，或者是我们现在年纪比较大了，然后呢，吃到一些反而吃到一些更喜欢吃那些平凡或家常的料理，因为它总是会让我们想了很多。过去的事情，或者是说曾经有跟谁有什么回忆，或在哪里发生过什么事情，我就像在这个日剧里面曾经有讲过一句话，他说：“过去并非从此就消失，而是回忆层层叠叠的加上去。”我觉得这个在这个日剧里面其实都可以感受得到哦。那除了这个故事的料理、食物跟人情非常有滋味之外，我觉得最棒的其实是这一本。这个日剧每一集的最后都会留几分钟来告诉你今天做的这一个下酒菜，或者他今天做这个料理要怎么做，而且其实都非常简单哦。就比如说那个味噌腌蛋黄，这个第一集就出现的，超级简单，你只要铺味噌，然后用照他的那个方法做，其实很快就可以做出一个很美味的下酒菜哦。那另外呢，还有什么油豆腐香肉啦，然后呢，我刚才讲的拿破仑意大利面嘛，哦，还有那个蕾丝边的煎饺，那因为很简单呢，而且又非常美味呢，哦，其实我看了之后就很想做，因为好几个料理，上次我依照他的方法做的拿破仑意大利面，我的儿子呢。因为我儿子很喜欢深夜食堂嘛，他就常常就会说，想要做深夜食堂，因为他说，哇，这是你吃做过的拿破仑意大利面最美味的哦。对，那我也是，如果有兴趣，你可以去看他的做法。那另外里面其实推荐了非常非常多很棒的清酒哦。那虽然我们这个节目其实大部分都介绍威士忌哦，不过今天应该没有时间介绍了哦，因为今天后面的访谈的时间其实有点长哦。那其实这里面介绍很多清酒呢，我听说好像有几支台湾其实都有，像冈山县的利守酒造的酒，哈，还有
三重县的林鹿川的纯米的饮料哦，好，另外还有松竹梅的白璧的藏令哦，它这些酒其实台湾好像听说有酒商都、很多地方都买了，有些地方都买得到了，不能说很多地方哦。那其实最近我在晚餐的时候呢，因为天气慢慢凉了嘛，我自己都会温一壶清酒来喝哦。那清酒跟日本酒，其实我个人也蛮喜欢的。那其实我个人更喜欢烧灼啦哦。就是大概酒精浓度要再高一点点的齁，我觉得那个滋味其实是更好。那其实这个日剧呢哦，非常非常推荐给大家哦，就是而且我强力推荐大家晚上可以配一点小酒啊，然后自己如果你没有下酒菜也没关系，你可以在里面做一些，或自己配一点东西哦。但是呢其实又不觉得半夜推荐实在太邪恶了，因为真的会受不了哦。因为就会觉得哇肚子好饿啊，或者是哇我好想马上来用一道来吃哦，哦，诚挚的推荐给大家哦。那要进入下一个阶段的节目之前呢，我们今天的旅行的单元呢，哦，还有书籍的单元呢，其实我们可能就都会浓缩在我们今天的之后这一段访谈里面哦，因为这个访谈也将近有一个小时，而且我都还有剪掉，已经有起来稍微剪掉了哦。那我们先来听一首音乐哦。先回りして君を待ってる帰り道の坂の途中誰にも言わず隠れているよあと少し探して忘れられない今更を胸にしまい込んで思い出してよお帰りの声が聞こえた日のことを。啊，这首歌呢是也是这几年呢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日剧哦，叫《昨日的美食》哦，就是之前好像有在节目介绍过哦，是讲两位那个同志的伴侣他们之间的一个很也是很温暖的故事哦。那当然也就是每一集的都是围绕的一个美食哦。那我们就借由这一个曲子呢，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我们今天的访谈这位我自己很喜欢也自己也是蛮崇拜的一个日本的资深的旅人那个刘湘群老师小青老师，那我们接着马上来收听。好，那我们这一次呢很高兴邀请到呢就是一位就是我自己非常喜欢也很敬仰的一个算是作家吗也是他也是一个也算是他有身份非常多就是也是一位作家，也是一位生活的美学家，那也是有人也会觉得他是一位美食家哦。那因为呢，我特别想要这次特别想要邀请他来，就是想要谈一下在他的日本的旅行哦，因为他也是算我们的日本旅行的前辈啊。因为在早在三四十年前，可能没有那么多人没有台湾人没有那么多人去日本的时候，他就已经开始在日本。踏查去走过很多地方那他住台东那我这刚好呢我就是有这个机会了也来台东，所以我就是好好的要把握这个机会来访问我心目中这位就是很厉害的旅人跟生活美学家那个刘湘群老师。那他有一个小小的外号叫做小青老师，我们请老师为跟我们打个招呼。哎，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很高兴在这地方跟我们的玉琪老师呢一起来跟您聊聊我们的旅行共同的记忆。是，那我们因为这一次想要把那个因为老师去过的地方其实真的蛮多的哦。那因为我还是比较希望能够锁定在日本的这一块，因为我们的那个读者里面其实很多人很非常喜欢日本的旅行哦。那我想要特别调那因为又是秋天的关系，所以我这一次其实会访问到两三位，其实都很希望你能够调跟谈谈跟季节这段这个季节有关的旅行哦。那我们想要问一下那个小青老师哦，就是不知道小青老师是什么时候才就开始去日本之旅？那我知道小青老师去日本之旅行的次数应该有超过50次吧？恐怕有百次了，对，恐怕有百次，对，因为夸张，就是很多很多次，他自己都没有在算啊，对，对，那我们想要请小青老师就是简单讲一下是什么时候开始去日本之旅行那。
因为小青老师，我发现小青老师虽然外语能力也都很好，可是就是特别喜欢去日本这个国家。那可以说说看，为什么会想要一再子回去这个地方？这个可以说是天时地利人和啦。我们去什么地方，大概都是这样子哈。啊，什么时候开始去呢？大概就是还没有网络的时代，就也甚至呢没有电脑、没有手机的时代。那所以去的时候也交了不少学费，那为什么会想去呢？就天，我刚刚讲到天时地利人和啦哈。天时就是那个时间要恰好，比如说那个时候我们还有学校，我以前在学校服务，还有所谓的春假，也有所谓的夏天有暑假，那正好有这个时间，那这是天时嘛。那地利呢？哎，很近，没有时差只一个小时，坐个飞机嘛，两三个钟头就到了。啊，人和呢？第一个，日本那边有朋友。有同学，有先生啊，然后啊，我先生的日文是算是他的母语，那我就把他带着他当作是我的人肉翻译机，就这样子走。所以我发现，去日本比去那所花费呢，大概比我们去欧美的机票钱就够了，只要机票钱就可以去日本了。好的，这就是我刚才我们所第一个谈到的那个何时为什么这样子。对，那运气不错啦。那因为那个小青老师的那个先生哈，林哲次校长呢，其实就是在台湾的，算是台湾在英语教育的英语教学的这个教育的非常的资深的一个很有名望的一个前辈。也就是说，大概您40岁左右的人哈，上下的人，你读的国中读的英文课本是他编的，是国立殡仪馆，这样你大概就知道了。对，所以那个之前那个校长他在爱丁堡大学的时候念的时候，有些同样是留英的一些日本的同学，其实这后来好像在回到日本去，都成为日本很重要的英文的那个学界方面的一个权威。对，所以校长在日本其实有蛮多同学，其实都在日本就是很有算有名望、有辈分的。是是是，所以我们第一次去日本就是去京都，是正好同学有在京都大学任教，是那也很高兴住在他们家里面，也哇。才那个真的是所谓的我们所谓的日本的美学哈，其实我们在家庭里面我们来验证，因为家里面最自然嘛。那有时候商业场所那是有时候是装扮出来的，那你可以到一个家庭里面看到他的饮食，看他们的穿着，他们日常生活。那我其实我这一次的这个今天的访谈题目，其实我们会把很多的聚焦在京都啦，因为我知道小俊老师去过的城市，日本城市非常非常的多，不过我还是想要稍微问一下，就是小俊老师去过日本这么多地方，其实大城小镇他其实大都去过，有没有哪些地方你印象特别，对你就是你自己特别喜欢，或者是说你每次去那边就很想要再去。对对对对对，这个问题我曾经也问过我的先生大姐，因为他对他的日文也很好，我说你日本哪一个城市你想要再去第二遍的？他跟我回答说是镰仓。镰仓，跟京都很是是是是是是很类似，也是古都。那如果你刚才你问我这个问题，其实我的答案是函馆，北海道的函馆。哦，对，我知道你很喜欢函馆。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有一天就是有一年的暑假，我是偶尔啦去到函馆，第一次去。我就爱上他，然后八月我再受不了，八月又再去一次，而且正好我们的航空公司呢，长荣他有直飞函馆，对，直飞，所以我就很开心。对，因为函馆其实是一个，它没有像那个日本的很多其他的古都一样，就是说历史这么悠久，但是因为它很有味道，就是海，我其实只待过一天，是啊，一天，我只有在那边待过一天，但是它就是让人家很印象，就是它除了一些那种是。洋就是有点像河洋混合的一个都市，它是最早接受那北海道最早接受那外国人来的地方，是是是是是。所以我为什么会对它怀念，其实也有点人的因素在内。那因为它你知道那边因为很多外国人会进来，各国了，美国、英国、苏俄的人这样进来，所以那个地方有个叫做艺人馆，艺人馆之类的，然后它全部都是在海边，全部都是它的坟就在那边，对，然后就在居高临下看你看到海。那我们因为那也是观光景点嘛，那我们就走过去了。走过去之后就去逛逛，突然里面有一个小姐就走出来了，然后跟我们聊聊天之后，
我就说啊，我们想要来吃个东西这样子。我说哎呀，他说可惜我们已经稍微那样收了。对，我说没关系，什么都好。对，他就很简单的揉了一个面包，烤了给我们吃。然后我们要跟他走的时候呢，他说突然就指着我先生说：“哎，你有拉琴哈、哦？你有拉小提琴？”我先生就咦也吓一跳，你怎么知道、嗯？他说他看到我先生脖子这边有一个疤、哦，因为拉小提琴人哈，左边的这个脖子里面会有一个痕迹，是我们叫做琴疤，那个伤疤的疤。对，然后他把自己的头发那长发撩开来说：“你看我也有哦哦、啊，而且真的是哦，他还是刚刚练过，因为刚刚练完的话，那个这个疤会红红的。”嗯，然后再问之下，原来他是那个最有名的。同朋日本，他一个是武藏野嘛，一个就是同朋音乐大学是小提琴的。对，哇，小提琴的跟小提琴在一起就聊得很开心。然后再过，那是刚刚讲的是还没有网络的时代我去的，所以我会对那个地方我有点怀念。所以后来我最近几年再去函馆的时候，我就特别再去那地方，希望能够哎再遇到那个再需要希望如此，是是是，那我就过去了。结果呢是人去楼空，甚至那个小小的那个咖啡馆呢，整个都。荒烟漫草、哦、真的、哦、荒烟漫草是啊，心里非常的惆怅。那时候海上的风在又吹过，哇，那时候的感觉真是不想哭也想哭了。是是是，对，其实对这个后面我们可能还会聊到很多、嗯。其实我们喜欢一个地方，或者是对这个地方怀念，其实有很多很多的因素。我觉得人真的也是蛮重要的，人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对，對那小青老师，我记得我有印象中去好像。小青老师也很喜欢秋天去日本旅行、嗯嗯嗯嗯、对，那你秋天的旅行在日本的旅行有没有就是特别喜欢哪些地方？尤其是秋退休之后正好就有秋天可以去了，对，秋天可以去了，所以秋天光是那个最有名的就是日本最有名的溪流叫奥入濑溪流，是是是，因为那正好自己也学摄影，那每次看到说哇，那人家说有我看到一句话说这奥入濑溪流是所有的摄影人的竞技场，嗯，在那边在大家的比赛谁最会拍这样子的哈，对对，真的是什么怎么拍怎么美。那我就这样子来回来回一个每年去一次，我大概连续去三次，一直到去年这个疫情的关系没有去。那甚至呢又要碰到运气好，要碰到晴天。有一次甚至呢第一天去哇下雨耶，所以只好去别的地方再绕一圈，绕三天之后再回来再拍一次这样，哦晴天这样子。那第一天。那拍得很开心啊，因为一直拍都不晓得肚子饿，那也都用走的这样子，然后哇走得满身大汗这样子。那奥瑞溪流其实是除了是很好拍之外呢，第二个就是它很人性化，因为它除了这溪流旁边它就有人行的步道，对，人行步道。那如果你走累怎么办呢？旁边还有公路，你就可以上了公车到下一站。嗯，我是觉得这日本在这个观光业的体贴上面呢，它有体贴到这个外来的旅行的人，是这是我为什么说一再再而三想要去的地方。是那奥入濑溪流为什么会想要去呢？因为我是没有像文学家那么好啦，但是有一首那个叫做日本有一个诗人叫桂田大调桂田，他怎么说？他说用日本文写、啊、意思就是说住啊，就住你就要住日本，嗯啊，你要住你要住日本啊，你要玩嘛就要来那个这个青森这个地方，对对啊，你若是要散步呢就是奥入濑这样子、嗯、啊，这个诗人就在这个奥入濑溪的旁边一个叫做鸟温泉的，那鸟就是小鸟的鸟，上面一个草头，是住到最后到鸟屋书店的那个鸟，最后就做到让他终身，是是 是, 是、嗯、就在都终其一生都在那里、嗯、然后让这样回来之后又在门口有一个石和田的那美术馆，是是是是很有名的那个，奈良美智也有，有创作的，哎，还有那个一个韩国的艺术家做一个五花马，那个马，哦、对对对，那个、春夏秋冬都漂亮。听说冬天非常非常漂亮，下雪的时候，对 对, 对，然后一片白茫茫，然后那匹马这样跳起来，这样子是、嗯。好，那因为那个小青老师因为很喜欢摄影、嗯、所以而且小青老师是，我是说他很多身份了，那他最近这几年就可能。摄影玩到某一个地方，可能就不没有那么像，就是刚着迷摄影的时候，其实你会一直想要每天都想要拍，然后要拍很多拍很多，拍很多。到某一个地方，到某一个你可能就心境可能是完全不一样。嗯、那之前我为什么有印象
他去日本，就是说他每次去日本，其实即使用手机拍的照片，我自己都觉得哇，就是很有那个味道哦。是是。那我也知道说小青老师在那个秋天也去过京都蛮多对次的，对对。对对。那我知道小青老师也很喜欢京都，虽然京都因为这几年因为人旅就是游客真的太太多多了哈，了，嗯。所以其实会让说很喜欢这个地方的人，也许就会觉得说，啊，那我就去选择其他的地方。是，对，然后因为不过因为我知道我们的读者其实蛮多人都还是非常喜欢京都，而且甚至有很多朋友其实都在京都住过。哦，那其实我也很想要请，因为刚好秋天嘛，其实我对，就是很想要请小婷老师分享一下自己的秋天的在京都的，可以简单的讲一下你在秋天的旅行的自己在的。京都哈，对，最近这一年呢，因为这几年都爱摄影。啊，自己喜欢之后外呢，还很爱揪人家揪团一起去对啊。对对，我看你都好有趣。我还揪了我们摄影老师，还有几个爱好摄影的同学哈，我们一起去浩浩荡荡哈，大概最少是6个人，最多到12个人。哇，真的是，那第一次就是去其京实蛮都，辛苦的 很好玩，因为大家有志一同，对。最主要是兴趣相同啊，所以就不会觉得无聊，不会像我们摄影都一。光是一朵花就要拍1个小时，那你若是说跟一个对对对对对，他不会喜觉得欢说摄影师，你到底够了没有？好了没？你好了没？像我先生开始也是不高兴，好了没有？他对，走了，对不对？可是你大家都是摄影的好朋友了，都不会怪，对，都不会就怪，是就等嘛，对，就这样子啊，你拍你的，我拍我的，然后最后几点集合就回来。所以那次去，我们就住在平安神宫的对面，嗯，然后旁边就是南禅院那条路嘛，对对对，啊，那个旅馆就叫做旅人旅馆，托拉贝，那个日本换成 Travelers Inn 啊，难念的，它又变成外来语哈啊。不过正好因为是平安神宫的门口，平安神宫那个鸟居好大好大好大，如果万一你迷路都回得来，所以用这个方式特别选那旅馆，然后走到南禅院只要10分钟，所以在南禅院呢就走了好，因为其实我为了带朋友过去呢，其实我之前我自己都。还有自己去踩点踩过，就觉得啊，这地方最好，所以南禅院就去了好几次了。为了带朋友，带摄影的朋友，那去了南禅院之后，其实南禅院大家都知道，它里还有一个叫疏水道啊，对，都很棒，对，都非常值得一去的地方。但是在那个地方，在旁边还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小寺，地方让我对摄影的另外一个感觉。所以后来我就有一个体会，那时候我也是啊，一直拍一直拍，拍的吼那个。只要说光线不对，太阳一出来又回头拍，哦，一天拍了好几个。是不是你有拍一个女生的那个地方？对，跪在那里。金地院吗？不是没，好，没关系，对，等一下我查得出来。后来我就在拍的时候呢，就看到有一位妇女哈，中年妇女就坐在那个圆侧，就给岩缸碗旁边，对，就这样坐着，就这样子看着前面的那个造景，但他们会那个叫什么？枯山水，对，啊，枯枯山山水，水，对，对，这样这样照，那就能一直看啊。我呢，就这么，哎，拍呀拍呀拍，哎，看到等下看，哎，他还蹲，他们都跪坐嘛，在那边，哎，又在那边。后来想，我就问我自己，我这样子奔来奔去哈，跑去跑后，那我有没有静下来，好好的欣赏这一片的风景，这片的红叶，这个人家安排的枯山水，它的庭园的设计等等，我到底有没有好好的欣赏？所以从此以后。我对摄影的感官就不再像一个无头的苍蝇一样啊，到处乱拍，我都要拍，我都要拍，不要，你要好好先把它静下来，你看看你眼前你感受到什么，你再来下手这样子。所以那个小姐，我有特别把她拍下来，我也把我的心情写下来，那给我一个很大的一个启发，这在京都给我的一个感想。所以小金老师好像已经想起来刚刚的那个寺院了，啊，在南禅寺旁边，是叫做天寿庵。天寿庵，对天就对对，是天地的天，然后寿就是授予的授，一个提手旁一个寿。如果你从那个天寿庵的从那个南禅寺的方向，你要往平安神宫这个方向走的时候，它其实在一个小小的一个小路口，然后它就会。反正另外要受缚嘛，就是你另外再花钱进去，就可以参加这一个，对，就可以看这一个算是没有很大的一个，不大，对对对对对对对，不大，但是它的主题哈，它写在门口，它也说看到自己，看见自己，看自己，它的主题，对，哇，那真的是很有很有那个。
题。对对对，很有哲思的一句话了。对，哦，那我也想请小新讲，因为小新老师这就是喜欢，可能最近去就是因为喜欢摄影嘛，然后就是带那个朋友一起去拍一些那种就是京都的可能就是有名的。拍过樱花是，然后第二团呢，第一去奥乌濑溪流拍枫叶，带过两团。是是是。那如果是以京都的秋天来说，小新老师除了天寿庵之外，还没有对哪里特别印象特别深刻？秋天哈、啊，然后那些小新老师跟我们稍微分享一下。嗯，秋天哈、啊，我们大家都知道那个。我们去日本呢、啊，想要住的地方特别能够体会，就是住他们日本传统的旅馆嘛，是的，除了一般的商务旅馆之外呢，那我自己去日本的那种的安排呢，我当然不能每天都是这个五星级、六星级的，所以还是会，但是其中呢，有一天我会安排这个比较特殊的旅馆啊，平常就去住那种东和印这样子，一般大家都可以去的。那我去了一家就是川端康成住过的那个。叫做同家啊，它玉对京都有三家最棒的哈、一个叫做表屋，一个叫同家，一个叫美山庄。是，那自己这几年就去了两家，一个是同家，一个美山庄。那我特别要讲的是美山庄。那美山庄呢，就离开前面讲那个表屋跟这个同家，他们都在市中心。对 对，市中心在屋第三什么三条那个地方。对对对。那这美山庄呢，你必须要坐公车，要从哪里坐？也不是从京都车站坐，要从那个什么丁柳，出丁柳那边坐，从出丁柳那边坐公车要坐一个多小时，坐一个多小时要走到山里面，那个山呢、啊，山里面真的是没有人了啦，你也都没有看到房子，也没看到什么人了。然后下车之后呢，你要先，当然你先预约之后，他就知道你要坐哪一班车。那班车几点到那个旅馆都已经知道了，美山庄，所以在门口等，他就在火车巴士站那边等，啊，巴士站真的就是巴士站，就是空无一人了，然后就开始他又坐他们家的车，然后也要坐就15分钟才可以到美山庄。那我们都会觉得说，哇，那么贵的旅馆，哇，一定是金碧辉煌啦，多么的美啊！其实没有，就这样很灰扑扑的这样子，你就知道日本人他们都是很低调的奢华这样子，就很平常的一个房子，但是你却隐隐感觉到那种贵气。除了它里面的各样的陈设之外，我印象中就是它的，因为我有学插花，所以我觉得它的花艺呢插得非常的有境界。那我有问过了，问过就是再去问那个里面，原来都是他们老板娘自己插的。我们一般想象的花都是哇，里面花制造了很多种花，没有。我印象中它的花哦，就是还是一样很淡雅的花色，然后那个房屋呢，那个你的房间就是沿着溪流，那屋内也没有任何的那种装饰品，就是这样让你坐在那个河边这样子，听听溪水的声音这样子，然后浴室呢，你要到另外一头吃饭嘛，你也要到另外一个房间一个屋子去，要走出来。然后就坐在像居酒屋那样子，就专人为你做餐。做餐呢，他的餐食在日本的饮食界也相当有名。他就是采他们附近的这个我们所谓的在地的食物、那印象中吃的非常多的菇类，蕈菇类，那也都是当地产的，因为是秋天嘛，就特别的肥美，吃到。就现煮现吃现煮现吃这样吃好多样这样子，当然到今天这样子已经回味当中就是那个菇类 的美味。那蛮有趣的印象中就是他们除了待人的和气之外，大家都知道他们的非常的服务非常的周到之外，让我一个百思不解的地方到今天为止，就是他没有跟你要钱。因为第一个我们打电话预约房间的时候，因为那时候还没有，我没有用网络预约，用电话预约，他也没有跟我们要什么信用卡号码，什么都没有，就有没有来，来几点几分 ，OK 就去了，然后就走了啊，然后 check in 之后他也没有说那你什么护照啊什么拿来，你的信用卡来都没有，都没有讲，就上茶上点心，可能啊第二天早上我们要走了呢，他还没有来跟我们收钱。我跟我学生说，哎，到底是要付钱还是不要付钱啊？
然后都要走了，都在穿鞋子了嘞，怎么还没有跟我要钱？我好紧张哦，真的是。后来是我们自己主动说，哎，那个怎么付钱啊？对。他才好像恍然大悟说，哦，对，然后才去拿那个什么布置啊，什么这样子跟我们，才跟我们收住宿的钱。啊，真的吗？怎么这么妙？那所以正常的人都到是底怎是怎么？样？他这个对。啊，吓一跳是忘记是真的做出来的是还是真的他忘记？对。他这样子的意思是一种客套，还是还是说，什么？对，哎，因为你京都人其实也是很多很高拐啊，也是大家也，对，万一他碰到那个奥克，就甚至直接说给你走啦。我，哎，我半夜就走啦，对啊，我洗个澡我就走啦，那去童家也是一样吗？哎，都是一都样，是碰到这种类似，嘿，都是这样的我好情几形。次都是这样，糟糕，你到底要不要付？我们是什么时候才要付钱啊？哎，那这这个真的是蛮妙的。我们很紧，我像现在我们住旅馆都是一开始马上就信用对卡的对就给对，你过卡了，甚至马上的发票就给你了，对，哪里有说这样子的？所以而且那个还那么高那么贵的旅馆，我想我们两个人要花好多万呢，怎么还没有给我们收钱？所以我就觉得说，光是这个他们的人情世故哈，除了我们欣赏京都的美景美食之外哈，他们的那个人的感觉这样。我们要特别去体会它，对，这我是记我们。得，这个是有点岔开题外话。我记得因为我看小健文章，小健老师写的文章也看很多哦。就是我记得有一次你有写过，曾经在九州，我印象很深刻。你写一次有一次写九州的关东煮吗？对，我印象也非常深刻。哦，我非常怀念到今天。对，然后而且因为小健老师介绍那些关东煮，我还有特别跑去吃。真的。叫他做在小小仓仓嘛，对嘛，不小对？仓的菜市场里对面，对对而且叫做炭过，那站对，叫没做错，没错，炭没错，过没错。啊，用日文那叫做炭港。对，哦，我后来我再第二次再去耶，对，然后哎，这个因为我觉得因为大家未必看过老那师写的这个文章，可不可以简单说一下？因为其实也是跟人有关系的那种感觉。是，而且我第二次再去的时候呢。我就特别注意看，因为我有把他第一次去，我有拍照下来，然后我写在我的部落格里面。那第二次去的时候，我就觉得，哎呀，真的时间过得好快哦。那个老板娘都老了，为什么？那个她的第一个就看得出来她苍老了，头发也比较少了，那脸上的皱纹也出来了，这样子。所以那时候觉得，可是东西还是一样的美味，一样的好吃吧。所以就我们会觉得说，我们去一个地方旅行，哎，他这个店还在这里，他这个。老板娘还在这里，就觉得有一种回家的感觉，不会有一种物是人非，所以会有温暖的感觉。那边会特别提到这个关东煮哦，我们关东煮我们叫做 Oden 嘛，其实它的 Oden 我觉得最有趣的，它里面有一个地方，它就用我说这什么东西呀、啊？他说就他用日本讲是阿基里斯，后来问我先生啊，对，叫做阿基里斯腱，你知道那个有一个。圣经上有一个大力士叫真身，他全身都很有力量，只有一个地方最软弱，就是就是阿阿基基里里斯，斯就腱，是小腿后面对，那个筋呐、啊，他就是牛筋那个卖地那方，个牛筋卖那个地方，在那个关东煮那锅里面，对，哇，那个印象中我真的，所以以后我知道我自己在家煮关东煮的话呢，我就特别用一个买牛筋去炖。是，那因为既然讲到吃嘛，那因为小青是那个。爱吃鬼，对，他非常非常喜欢吃，而且也很会写诗哦，就是还是我心目中很会写诗的作家的其中一位哦。那不知道我们老师，请分享一下，就是如果我们因为也许你吃过很多地方，那如果我们还是锁定在京都这个地方，老师去吃过京都，有没有觉得自己特别喜欢，或者觉得哎，这个这边吃的这些东西跟在其他地方其实没有办法感受到的？是。哎，这边就提到哈，我们当然呢，我以前是不知道啦，我也是不晓，我像你讲，我旅行都是这个随性嘛，我今天要住哪里，要今天要吃哪里，都是用这个碰运气的。那既然就到了南禅院，那时候讲南禅院呢，啊，因为要从南禅院走回旅馆很近嘛，10分钟就这样走，就晃着晃着走，就看到有一个布招牌啊，那布招牌上面写。瓢亭，那个瓢就是我们那个葫芦做葫芦那瓢子，然后就画一个瓢子在那边，然后就进去就吃，然后就旁边看一下，啊，
它上面外面都有一些说明书，我也看一下啊，说原来这个地方呢是以早餐著名，对，早餐非常有名，真的早餐可以吃到中午，还好哈，那个有那个 brunch 的观念，欸，它好吃在哪里？就第一个它的稀饭，他说它稀饭熬得很好，第二个是它白煮蛋，欸，白煮蛋有什么稀奇的？但是我有再注意看，他白煮蛋那个师傅啊，说煮白煮蛋的方法呢，他只传给大弟子，比如说他的儿子这样子，他不传给女儿的，因为女儿会嫁人这样子。嗯，然后一份要多少钱呢？要5000日币，5000日币，哇，这种就是爱吃是不怕花钱的。现在涨价了，我不晓得多少钱。有，现在涨价了，不晓得多少钱。对对对对对，那一定涨。对，那因为嫖廷，因为。也许有人知道，因为嫖廷其实是京都的米其林三星，啊，哇，三星，啊，对，它是三星，而且它光靠早餐就三星，哇！所以现在你要预约，其实已经非常不错，真的非常困难了，因为后来就得到三星了。那后来我现在去恐怕订不到了。对，我运气不错，还吃到2次过，第一次我自己去蒙进去的，啊，第二次我小春老师我就带我们的朋友进去吃的。对，然后我记得小春老师也很喜欢吃一个食物，我自己也很喜欢，就是建善凉坊。哎呦喂呀，啊！你不能讲这家，讲那家，那个口水要流到哪里去，啊？对，金山凉坊，因为我自己也很喜欢哦。是，而且我觉得金山凉坊不但就是因为它也是一个传承几百年的一个点心哦，就是卖葛粉嘛。对，而我印象也是非常深刻，哦。那我记得小恩老师好像也特别喜欢，有写过，是不是？也可以简单分享一下这一间非常迷人的甜点店。受不了。先讲别的，先不是别的，就是说，因为街上凉房实在是太好吃了，所以它类似的东西，我到别的地方我也去点。对啊，差太远了啦，差太远了啦，一个100分的话，那个实在是不及格。后来想着还是乖乖的回去街上凉房。那第一次去街上凉房，我不好意思，我都是要蒙进去，一看，哎，我有一种特殊的那种雷达啦。其实我没有去过地方，我这样子走过去，知道说，我就知道说这家有问题，一定要进去吃吃看。结果都被我梦到几家，还有在跟街上凉房同一台，就是那个圆山公园前面有一个叫做卖鳗鱼的，叫做虫嘛，应该重吧，就是专门卖鳗鱼。那家后来有看也是，都著名的。对，啊，那街上凉房就进去之后呢，我才真的是叹为观止啊，惊为天人啊，值得你排队再排队。比如说他的葛粉的煮法啊，可以的，然后他的冰块，他用冰块先冰的，那个冰块。的是不规则的冰块，不是我们看到那种四方形那种做结冰的那冰块，这个是让我。然后它还有一个小小的那个点心，做的像菊花一样，大概就一个纽扣大小的那种糕饼，不晓得它在你在等的时候，它会附两个小小的，我这么小这么小。哦，对对，是另外一个叫什么寿，还有一个寿什么花，对，大概5块比10块钱还小。哎，5块钱大一点。对，而且建善凉房它为什么我还特别买一盒回来？印象非常，除了好吃之外，就是我如果你喜欢那个，如果对日本文化自己喜欢或熟悉，其实因为日本人很讲究这种音译的美，就是说日本人就像那个古奇润一郎有写过一本书叫做《音译礼赞》，他其实在讲说，哎，西方文化入侵就是日本大量的接受西方文化之后，对对对，其实他们自己的本身的那种。音译的美就在消失。那什么叫音译的美？就是他们会把一些食物，比如说它糖水，黑糖水，它你如果是用白色的碗，就会看到那个颜色嘛。可是它不会，它就会用黑色的碗，漆器的碗，然后你就会看到那个葛粉跟那个糖水在里面，就是若隐若现的。我觉得那光看那个。我没有办法形容那个感觉，对，就是很有那种他们没有办法说出来那种层次的美，那种幽微的感情，对，比如说像他们的羊羹，是羊羹的感觉，我最近也在吃的不错的羊羹。好，刚才我特别要讲一个我的那个梦，就是那个日本话叫人在啊，他用写的叫做善，也有一本小说叫夫妇善哉，对，就是那个汉字叫做善哉。那什么现在因为日本人比较少用汉字，现在叫做人在这样子，就是红豆汤了，啊。对，就是在大阪嘛。那个地方在大阪。那在大阪，对。但是我在京都哈，真的会再重新再去一次，就是在那银阁寺，银阁寺出来那条路的右边有一个叫做兔子的小兔子的一个咖啡馆，我在那边吃到那个
人在红豆汤，我是觉得最好吃的。这红豆汤上面还要再烤一个马吉。对对对对对对。那因为日本红豆汤都非常的甜，所以它一定要配一个酱菜，那个酱菜是海苔腌的。那因为又太咸又太甜了，所以它还会附上一杯茶。那个茶呢是比较苦涩的茶，让你去中和你的味道。所以不像那我们台湾人卖红豆汤，红豆汤就是红豆汤，吃完在嘴巴还黏黏的，所以它这种对食物的那种层次一层又一层的追求，我认为是日本对饮食文化呢。所以说日本的日本料理已经是列为是非物质的文化遗产了。对，我想它有道理，它值那个价钱，它值那个价钱。这个人在现在已经每年去的话，它也是一直在涨价了，一碗已经要八九百块钱日币了。因为小青老师他其实他有一个愿望啊，算是一个梦想啊。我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因为这个已经我已经听他讲，已经有应该有十年了吧？对，因为我那个老师其实是很老的，算是老朋友啊。那好，就是他很希望能够开一间深夜的红豆汤的那个小店。那因为他觉得在台湾其实没有什么机会吃到真的道地自己好喜欢自己喜欢的，所以想要自己煮啊。我希望我们能够有机会真的可以吃到这个。我都说我七十岁的时候吧，白白的头发，白头发的时候给大家煮。然后呢，我记得我有听过那个老师说过，因为老师其实是很会插花的，那老师学会的学的的那个花道的这一个派别好像叫池坊流，是那池坊流的发源地应该就是京都嘛，就是京都。 对，那我记得老师曾经也提过，自己学这个池坊流。那因为我去老师家的时候，他有一个木的牌坊，那上面其实就有写到，这个就是用很漂亮的毛笔字写这个，就是这个刘湘群先生，那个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老师也特别提到说，曾经在六角堂这边有跟这个。池坊的，它是它的发源地，还有它的教室，还有博物馆。因为我第一次去京都的时候，那时候在三十年前第一次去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已经在学插花了，所以就觉得，这地方是我学插花的一个发源地耶，池坊流，所以我就一定去的。所以那时候是春天，那时候春天日本还是很冷的。我记得六角堂前面最有名就是那棵柳树。对。那个柳树就已经开始长得嫩嫩的嫩嫩绿绿的芽已经出来了，哇，就随风摇曳啊，我就很高兴的就进去了，然后也上去它的六角堂。为什么叫六角堂？从上面看它那个屋顶那是六角，对，它就六个角。对，后来第二次再去的时候呢，我就请我的那个插花的那个织坊的老师跟我们一块去。那也是我这个人正喜欢揪团啊，就几个除了我插花的老师，还有几个学插花的同学，但也是大概三四个、五六个这样去。那又在就像自讲自荣都学池坊流了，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去池坊发源地好好的这个朝拜一下才对呀？我们就老师就带我们进去，哇，进去，那我们看了博物馆，看了这个，其实那是一个庙嘛，就是其实池坊的那个负责人，他就是这个六角堂的。我们叫做方丈吧，就是住持啦，住持，就是他就是其实就是老板啦，嗯，其实就是这样。他们是和尚，因为日本的和尚是可以结婚的。对，嘿，怎么那么巧就碰到那个池坊流的宗主，哇，好开心。现在当那时候的现代的宗主，现在还是哦，现在他好像是传给他女儿的样子，他没有生儿子，对，不过现在他还健在。对，就看到这位宗主，哇，那我们真的是看到等于是看到偶像啦，马上上去自我介绍。哇，他也很开心，从台湾来的这些学徒们，也是就引领我们带去他的办公室，喝茶聊天讲话，然后最后合照一张照片，那张照片我还留着，然后我把这段奇遇呢还写下来。那时候《中国时报》的时候还有那种，对，我有印象，类似副刊那样的，写一下旅行的经验。我有登，还把我登出来，哇，我好开心。好，那其实六角堂顺便就是六角堂其实是人家说它是京都的中心点，乌丸通，对，它是京都的中心点，而且那它其实有蛮多故事的，如果有机会的话，其实六角堂其实是一个故事非常多的一个寺院，尤其是你有学池坊的话，池坊的话，是那就是那其实讲了那么多，就是可能跟京都啊、跟饮食啊有关的这些东西，那
我想要再谈，因为小新老师是对吃非常的那个。那除了在京都或者是在我刚才我们提到这些饮食的部分之外，老师可不可以再稍微再讲一个，我们让我们再多听一点，就是跟饮食有关，在日本有关，跟在日本曾经跟饮食有关的一个，你让你自己觉得得到启发，或者说你觉得印象很深刻的一个地方。嗯，关于这个在这边印象深刻的那个一个启发，刚刚你听到说启发哦，就说日本人可以小题大做，比如说像豆腐，那京都的豆腐也是最有名的嘛。那我曾经在京，我还曾经吃豆腐中毒过。所谓中毒，因为你知道豆腐是，其实它是以中医来说，它是有毒，唯毒啦，你不能吃太多。我那次就吃太多，因为太想要吃就吃太多，吃到拉肚子。对，台湾话就该练练了。那我常另外一个讲是在东京，他也得过米其林一星的叫芝豆腐，在东京铁塔下面。哪个芝啊？芝就是芝麻的芝。芝麻的芝，对对对。那其实它的其实蛮有趣，它就是简单的一个豆腐皮，然后它就只是豆腐皮而已。然后它进去豆腐皮，它只是它是因为它用烤的，用木炭烤，所以它不能在室内，它就在户外。那一进去你就看到那个师傅呢，就在一片一片的烤这个豆皮，然后抹上它的芝麻酱这样子，那可是它是送到你房间来吃的，送到你房间来吃。那为了这块豆腐呢，你必须穿越小桥流水，然后亭台楼阁，然后正好呢坐在那个位置上，窗外还一只枫叶，一只枫树这样子伸出来，你就为目的是什么？为了要欣赏这块豆腐这样子。所以我会觉得，然后进来的时候，因为我记得我应该是夏天去的，哎，不是夏天的，应该夏天也有。进去之后呢，大厅哦非常的大，然后又一块很大的冰块，很大的冰块放在木桶那边，让你感觉其实都有冷气的，但是它放一个大冰块，那冰块我就是没有切割的那个冰块大概有多高，你看大概有1公尺那么高，放在木桶里面，那然后插一只枫叶，那枫叶是绿色的，你就觉得哇好凉快，好凉的感觉，它目的就是让你。除了你吃东西呢，不是只有吃嘴巴的那种满快感，它整个你的五感都要进来的，你的视觉、你的嗅觉、你的美觉、你的感觉、你的吹的那个凉风，你看的枫叶，你看到的冰块，感觉哇好凉那种感觉。所以我认为他们对一块小小豆腐对食物的尊敬，所以我最恨那个人家吃东西，有些小店那个盘子上面还垫一块塑胶的布，他懒得洗碗，是是是，我就很恨那种店。我说真想把他，若是可以去告警察的话，就去警察说这个人犯法。是，第二个呢，我觉得我还有一点印象，就是在大阪，他也是一个正好我住附近啦，也是因为住附近，所以我就去了这家，他也得过米其林一星的，他是做天妇罗，就天ぷら炸，现炸的天妇罗。那我们一般在日本料理店都有天妇罗啊，都有很都有。但是它这些日本的天妇罗，就是天妇罗它只卖天妇罗，它只卖，其他不卖。那就是你就是坐在吧台前面，炸一样你吃一样，炸一样你吃一样。然后最后呢，他最后要吃饭嘛，但那饭我印象很深刻，就是鲷鱼饭。那饭煮好用土锅煮好，那一条鱼在饭在放的上面给你看一下。然后进去之后再把那个饭那个鱼的肉剔出来跟饭这样子拌在一起，然后盛饭给你吃。吃不完你这锅都还可以，这锅你可以打包带回家这样子。所以我连那间店叫什么？叫做宇太旅。宇就是我和你那个宇，他用简体字那个宇，太就是太太的太，旅就是双口旅，是是是无他肉。然后他的招牌写在那边，我说哈，我看不懂。我说还好，我有学过那个草书，写说、我因为有学过草书，我才认得那三个字，要不然我找不到那个店。宇太旅。对，这个我好像有听过你对，好像看你写过，是写过哈，小小的店，对，一样小小的几个座位而已，是你就必须坐在他的前面。然后他的油哈，我们一般都很怕说那个油是回锅油一炸再炸，对对，那你就看着它好，它大概炸了三样食物之后呢，那个油就倒了，它又再倒新的油下来，所以你看那个油非常的清澈，永远都是干干净净的。所以你大概吃了12样左右的炸物，它大概换了3桶油，我就佩服到不行。
好，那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哦，其实没有办法跟老师，因为我记得老师写过日本的一些食物的哦，其实都非常引人入胜哦。那老师其实有一个部落格啦，他现在比较少写，不过他原来写的文章其实就非常多，叫做《爱唱歌的小庆》哦。那如果你对你喜欢吃，你喜欢吃，你喜欢吃，特别是台东的，对。啊，老师除了写日本之外，其实台东写的更多。哦，原来老师在台东算是也算是有名气的美食家啦。那被你讲，我要认真把部落格再重新这个长草了。没有，那我们其实就其实最后脸书写的比较多啦。对，脸书比较写的比较多啦，因为我不好，我到时候我们到时候在那个我在那个粉丝。在网络上面再稍微连接一下老师的那个脸书，因为我觉得脸书在那个有时候很难去对到，就是我打老师的名字，可是你可能就看不到他的东西，因为他也许都没给你公开，你也没办法看。对，然后最后如果有讲到，就是刚刚我讲到这个，我其实我也有想要连回来台东哦，因为其实台东其实这几年其实也蛮从就是在饮食方面其实也一直有推展一个活动叫做慢食的活动，然后其实也做得非常好，在台湾其他城市是没有的、哦、那就让我想到说，其实像在日本的部分，其实他们很讲求那个所谓的那个旬，对，旬就是很想当令的食材、哦、或者是在地的食材。那其实在台东这个部分的慢食的部分，其实也都是以在地希望都以在地食材作为呈现。那我不知道老师这边有没有觉得说，日本的这些饮食文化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我们可以拿来运用在我们这个台湾或者是台东的这个饮食的这个上面的推展，就是说可以借鉴的。这个吃在地食当令哈，就是在地食材，其实最近这一两年呢，几乎每一家餐厅都这么说，没有错，我们要吃在地的东西。啊，吃当季的季节的食物，但是我前面有提到说，我们对这个食物，你要尊敬它啦，还有你，这是你自己家的东西，你要把它传承下去。第一个，你有没有做到传承？你有没有告诉你的孩子？啊，你在家有没有这样做？这个是我觉得我们的任务之一。因为前面有讲过，我去过京都的朋友家住过一个晚上，他给我吃的东西啊，就是真的非常传统的日式日本。的东西呢，他没有给我吃面包，我在家他给我吃，请我吃早餐嘛。第二个，尊敬这食物怎么尊敬呢？就好像说你的小孩我们要出去玩，我们都给他打扮得漂漂亮亮的、那我们今天粽子是一碗饭，烫一个青菜，煮一个煎一个荷包蛋，我们都好好的对待他，给他穿一件衣服。所以最近我们台湾这些小店呢，喜欢用这个叫做简餐，就把所有的菜全部放在一个盘子里面，沙拉啦、水果啦、鱼啊、肉啊、水果全部放在一个大盘子里面，这样呈现出去。可是你去日本吃饭的话呢，它是每一样菜一个碟子，对，每桌上摆起来七八个碟子。那曾经这个问题呢，我有一个朋友问我，他说他最近他这样的餐这样子摆好不好啦？我说你那个饭你把它拿出来，不要弄在碟子里面，我就这样讲，另外一个碗盛让人家吃饭。他说哎呦，那样子我洗碗很累呢，他不想要洗碗。对，也就是说我后来我就不讲了，那你连碗都懒得洗，哪里的菜怎么会做得好吃呢？所以我在这边借您的轨道哈，所以来呼吁一下，如果您今天有做餐，请你好好的对待你的食物。还有你在家里头吃饭也是一样，你不要把所有菜都放在一个盘子里面，一个菜给他一个碟子，一个菜给他一个碟子，鱼就是鱼，肉就是肉，炒青菜就是炒青菜，水果就是水果，不要怕洗碗啊，吃水果就是叉子，喝汤就是汤勺。对，对，请各位一定要，不是一定要，不敢，我不敢一定啦，就请你好好尊重你的食物。是，我去老师家吃饭的时候呢，其实老师因为老师自己也是碗盘控嘛。就是老师也自己家里有很多很漂亮的碗盘，那我们也不敢说这个碗盘对食物的这个，但是就像老师讲的一样，就是你同样的食物，你用不同的方式摆，
或者是拿不同的碗盘，其实真的给你的感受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对，然后不管心情上的或者是在饮食上面的，其实感受真的是差很多。那也是文化之一啦。是是是是是，日本的文化。对，好，那就老师有特别有提到这个，那我觉得真的是还我们可以去观察店家，如果这样子做的话，你是不是就会觉得特别给他加分。嗯嗯嗯，对对对对。那最后我是想要问一下老师，就老师也是就是非常资深的旅行的旅人啊，那对很多生活或者是旅行上面的一些有些自己很特别就是会观察或注重的地方，那我想问一下老师，你觉得理想中的你自己觉得，因为其实不瞒大家可能因为我跟老师比较熟啦，因为老师其实的旅行都非常的随性哦，他不像我们，就是因为老师其实比较早之前就已经在旅行了，所以其实是没有网络，甚至连书本的资料都很少，所以基本上就是很非常土法炼钢哦，就是你去那边，你再决定你要干嘛。对，太危险了。对对对对，好刺激，很刺激。但是就是，我觉得这个也是有不同的方式，而且其实你对某些事物的印象跟观察其实会非常的深刻。那我想要最后想问老师，就是那你觉得自己理想中的旅行的方式，或者说你自己，我刚才讲，您刚才还有自己也提到说，我就是所谓的随性嘛，其实随性没有随性啊。其实我要出门前，其实我已经都所谓的做功课的意思是说，其实我已经读了很多书，嗯，看了很多的介绍什么东西。那你看很多人就是重，一定有一些地方、地点或什么人物，你觉得对他特别有感，对，那你就要把它马上要记下来。我想去，比如说我想去看安藤忠雄的什么什么，对对对，安藤忠雄很有名没有错，但是你要看他哪一个地方的那个建筑啊，嗯，比如说你。那你就开始写下来。那如果说正好我去到这个附近，那我就可以过去了。对，比如说好吃的或是什么故事。对，嗯，像正好有一次，举个例子来说来，有一次我们要坐公车要去，比如说要去 A 这个地方，嗯，结果站在公车站牌有一号、二号、三号，结果我先生抬头一看，要去某这里是要去某某纪念馆的，嗯，啊，那个纪念馆的那个人物哈，叫做野口英治，野口英治，还有他是钞票，对，来几百，应该一千块是几什么的那个，因为万元是那个就是那个教育家，对，然后他应该是是五千还是一千，我也不知道，一千吧，对，野口英治是那个一个药学家啦，就是他是发明了黄热病，非洲黄热病的一个药学专家，他说他小时候。他们的老师还有他的爸爸都说，你们要以野口英治为学习的榜样，所以他在这看，去野口英治纪念馆，哇！他说，那我马上改行程，那我们就去这里好了，就坐了公车就去那里了。对，所以说你平常你的资料就要收集够，是是是是，你收集的资料够的话，你随性到哪个地方，灯一碰就到了。对，这个我自己也蛮有感受的哈，就是这个也是题外话，因为老师其实自己平常也喜欢阅读啊，那。其实自己喜欢阅读，其实老实说，你自己喜欢的阅读跟你自己喜欢的平常喜欢，真的，就算你旅行真的没有做太多安排，可是它无形之中就会成为你一种探索的方向。嗯嗯嗯，对我自己对这个感触也蛮深的。嗯嗯，对，我之前在那个应该在东京啦，其实就是我有特别喜欢一个作家叫做宫泽贤治。哦，对，对，然后其实我也没有安排跟宫泽贤治有关的东西，可是我就是到那个东京大学附近，东京大学，然后就看到他有一个小小的牌子，就写宫泽贤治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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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就觉得我也没有安排，可是我就是进去了他那个住宅，我就觉得哇，好棒，好开心，对，就是那个都是额外中的时候，可是如果你平常没有这一些东西，其实你到哪个地方，你觉得你也都不会有什么感觉啊。对 对, 对，是没有。所以你看到的那树就是树，花就是花。比如说北海道大学那个铜像，那边有一个外国人，那手指的，那讲一句话说，孩子们呐，哈 ，boy， 往前走吧，对对对对对对后面看。那其实对我们来说，对一般人生有什么好看的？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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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我觉得，其实像老师讲的也是，我觉得是这个讲的这个最后讲的这个，我觉得非常棒哦。那你平常的很多的东西的阅读跟吸收，其实最后在旅行当中都无形中成为一种
就是发现或者是探索的一种方向，验证。对对对对对对对，那我们今天就是非常非常谢谢老师，其实可以跟老师可以聊非常久了，其实要再聊也是可以，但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啊，那我们希望以后呢还有机会，而且其实我想跟更想跟老师聊聊台东的很多事情，真的吗？对对对对对，那有机会啦，对，还有机会。好，那我们非常谢谢哈，那么能够有机会能够访谈到这个刘湘群小青老师哈，为我们分享了很多在日本旅行的一些一些记忆啦，或者是一些故事啊，其实他有很多东西还有值得我们分享，希望有机会还可以访问他哈。那其实到秋天呢，其实是每个人就是最想要去旅行的季节，我觉得应该是哈，因为虽然我们近这两年其实都没有办法，很多人都没有办法回去日本旅行哈。那不过我觉得像刚听我们节目分享就知道嘛，不管是秋天的颜色、景色，或者是那些食物呢，其实每个地方它其实都有很值得探索的地方。我现在没有办法，还没有办法出国，或者是去赏一些我们跟我们距离比较不一样的季节也比较感受比较不一样的国家，但是其实我们还是可以好好的发现我们自己身边的很多的变化哦。那我觉得这个其实平常喜欢旅行的人绝对不是只有在旅行的时候才能发现到这些旅行的美好，而是在平常在日常生活这些细微当中，你就要能够自己能够让自己的观察力更敏锐，能够去亲身感受到四周的变化，还有他们一些你所没有办法看到的一些，不是应该是说没有注意到的一些细节。那比如说像如果你是北部的话，其实季节的感受力当然是比较强，你会觉得像那个我们家人是喜欢登山嘛，我们其实就会去常放假就去登山，其实现在秋天的芒花非常非常的漂亮。那其实即使在路边或者是你在那个走路的时候，你会看到身边的植物其实都有一些变化那我觉得这些东西都可以大家能够秋天的空气还有风啊云啊天空其实也都跟平常我们之前的季节其实完全不一样，其实大家能够用心感受其实都还可以得到很多，其实自己很多不同的那个让自己有很多不同的自己体会啦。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因为呢访谈的时间，那所以我们其实就是只介绍了一个日剧，还有今天有一个有点长的访谈。好，那一本书呢跟那个 Whisky 的单元呢，今天因为节目太长了，所以我们就没有要播出了齁。那我们希望我后面还会能够继续访谈到一些我们自己认识然后也很喜欢旅行的人来分享很多跟旅行有关的事情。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分享到这边，晚安。